这个小柿子又来了。哎呀，流心了。嘎嘎甜，泡芙。我刚吃了一大盘子，然后手机显示高温，黑屏了，没录上，啊，气死我了啊！手机要下岗。就剩几个了。我刚才吃了炸串。刚吃了2个炸串，展示一下，可甜啊，真的跟蜜一样，嘎嘎甜。